好，接下來我們要看到美國的企業是集體的看衰川普了嘛？因為現在有1000家企業，包括裡面有許多是大型的這些企業，他們也集體的反叛了。亞馬遜包括在內也卡位，逼迫自己的供應商要來降價，因為現在在金融市場也在下注了，說川普的關稅戰必定會在法院的認證之下敗訴。那美國才是關稅的輸家嗎？今天會一起的來做關心。最高法院在14日這一天終於是出手了，一次是發布了3項的裁決，但是大家最關注就是有關於川普的關稅戰到底合不合法。至今美國最高法院是沒有任何的裁決的，而且他們法院還不給任何的理由說為什麼沒有做裁決，也不給時程跟下一次裁判的時間也都沒給。外界質疑是最高法院你是不是故意一直拖下去啊？好，大家在猜是不是最高法院刻意這樣做的同時呢，美國的企業自己先爆炸了。这個是1000家的美企直接對於川普的關稅戰提告之外，還要求說我們繳出的這些關稅的費用你應該要還給我們。帶頭抗議的企業趕快一起來看，列出來了。包括了零售巨頭 Costco， 還有輪胎製造商 Goodyear、運動品牌 Puma 跟 Reebok 等等，相機製造商 GoPro 全部都已經起來提告了。關稅戰遲早會被判違法嗎？委員怎麼看？川普的關稅合法或者違法，對於企業界差距很大。首先，如果是合法，那一切就保持原狀；但是如果是非法的話，理論上，我講理論上啊。關稅要退給人家，退給誰？不是退給出口商，退給美國的進口商。那美國進口商要分，大體上可以分2類，一個是賣場直接進口的，比如說 Costco 啊，自己直接進口的，那這個很單純，就退給 Costco， 退給 Amazon。那最麻煩的是中間商，那退給中間商的時候，會有一種情形產生，中間商收走啦，那以前的賣東西也賣啦，可是還有存貨啦。存貨的部分要不要拿出來重新結一遍？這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就是說，那你未來要不要把已經收的錢用折扣還來給我？因為法律上這個中間商沒有辦法把錢退給這個下游的零售商，因為要開發票、稅金，這搞得很複雜，大概也沒有人會玩這個遊戲，所以這個整體來講會使得美國在退稅的過程裡面，直接進口商直接受惠。然後間接進口商，他覺得他受害，他希望獲得補償，會產生很多爭論，因為每一家的供貨合約都不一樣。我跟賴教授簽了，我跟厲將軍簽的合約，那有些人就會想說，那我是最後的那一隻老鼠，我在想法律條文有什麼，我就拿來告他，哇，天下大亂。所以美國會亂成一鍋粥。那這裡面商業的好處是說，不會有太不理性的行為，大部分都是惡意天作五啊，用什麼方式來解決？但是至少大概亂個半年跑不掉了。那現在 Amazon 就開始講說，這個，你先降價給我啦。中間的這個進口商說，我不確定是非法的啊，我到底什麼時候退給你？是不是等到法院？可是 Amazon 就覺得這個川普輸了，所以應該怎麼啊？很抱歉，這個美國企業界自己，可是對消費者沒影響。消費者一定是判定非法之後，然後由 Amazon 再開始降價，然後有勤奮從進口商第1階、第2階，進口商通常有3階，第3階的進口商啊，這個部分呢，那個才開始降價。不過川普的關稅即使是合法，問題也不小。為什麼叫合法？問題也不小呢？最怕這個最高法院來一招合法，但是附帶條件，哇，那個就麻煩了。對，因為美國的最高法院竟然幹這種事啊，會附帶一些條件。是，那你永遠不知道它附帶什麼條件。比如說致死無效，還是至此無效？還是從哪一天開始無效？這個無法去確定這個事情。那如果說一開始就無效，那反而好解決。就怕它附帶條件。最後就法律訴訟、商業談判啊，或者那個是美國律師又賺錢了。對，好，所以我們看到現在，即使這些美國的大企業和一起集體的告這個川普的關稅戰，但畢竟都還在訴訟等等的階段。那此刻他們唯一能做的事情，其實他們開始賣一樣東西了，那就是把未來可能拿到的關稅的退款權拿去賣。
賣給誰呢？賣給這些對沖基金。為什麼？就是他們可以先在這個有結果之前，先拿到一些現金來做止血。那同時，對沖基金又為什麼要買呢？因為他們就賭啊，川普一定是違法的，會這個最高法院一定會打臉川普。那另外呢 ，Fed 的合皮書也最新揭露，關稅的成本一直累積之下，原本硬撐不敢漲價的企業，現在也決定放棄抵抗了，乾脆啊，就讓這些成本直接轉嫁丟給消費者吧。所以現在關稅戰的衝擊已經到了臨界點了嗎？連企業都撐不下去了嗎？看起來美國人會不會為此買單？李將軍怎麼看？有一句話說得好哈，醜媳婦總要見公婆。這個關稅最後一定還是這美國最高法院最後還是要有一個裁決。但是如果說你繼續拖下去，我覺得對美國政府或者對企業界來講的話，那種等待的心態哈是更加的焦慮。為什麼？我們有一句話講說，靴子落地之前哦，那個時候是最難熬的時間。之後大家就在賭哈。那為什麼對沖基金哈願意去買這個股權？我覺得因為在去年11月5號的時候，美國大法院他們開這個辯論會的時候，那時候不管是保守派啊，或者是自由派的大法官，對於川普這個關稅的所引用的相關的法律，都抱着懷疑的態度。好，這是第一個，因為他那時候所引用的法條是這個所謂國際緊急經濟權利法哈。那這個已經，如果說是國際，現在美國是不是真的面臨到國際緊急的一個經濟狀態？那當然大法官有大法官的解釋，可是一般來大家都認為說是美國現在狀況不至於說是到緊急狀態，那會不會超越總統的權責？那我們現在看到美國自己本身來講，通膨已經在溫和的上漲。我們從去年的聖誕節啊，物品開始慢慢的漲價，但是現在來講，之所以溫和的上漲，最主要核心的問題，還是因為你美國這個徵收關稅所帶來成本增加的問題哈。那現在之所以還只有說溫和，而沒有說是大漲，那有兩個因素。第一個就是說，大概就是這個去年的庫存，因為去年大家都知道嘛，進口商因為這關稅要漲，所以他們先期囤了很多貨，所以那個時候啊，大概還不至於說是貿然之下哈，這個物價就馬上上漲。第二個來講的話，有一些貨品，譬如說這個零售業或服務業，他們為了怕客戶跑掉，所以不敢貿然的漲價哈，將很多的關稅的成本自己就吸收掉。但是有一些東西，有一些行業來講，它沒辦法吸收的哈。比如說醫療哈，這個東西你再怎麼樣，這個你還是要看病嘛。這個物價在漲，醫療看病的錢再高，你還是要看病。譬如保險哈，這個是少不了的。所以這兩個慢慢的上漲，已經那我們現在看到企業來講已經慢慢承受不住，它因為庫存的這種物品來講，大概也都銷貨的差不多了哈。第二個來講，所有企業到最後都還是要有盈利，要有利潤的空間。你不能叫賠錢的生意，沒有人會做，所以它還是要盈利。在這種狀況之下，這個我覺得說之後美國這個關稅可能面臨的問題確實是很大哈。如果說是通膨繼續上漲，對美國整個國家的經濟會造成很大的影響。但是以川普的個性來講，他可能會引用其他的相關法條硬撐到底哈。所謂的這種動用301條款啊，或者是說這個貿易法第122條，可是122條它就是只能徵15%的關稅啊，而且最高也就150天。所以說，我覺得川普搞這個關稅到最後是真的是搬石頭砸自己腳，只有把自己國內的經濟搞亂而已。好，所以最後這個關稅戰，美國人買單，但企業同樣也很頭痛。除了他們現在等待法院的結果之外呢，現在說呢，這些企業未來要面臨的問題可能更大了，因為在等待結果的時候呢，我們看到即將要進入是2月份，接下來中國大陸這邊呢的工廠就會進入這個農曆新年的一個停工期了。那如果說最高法院突然間判川普的關稅有違法的話，那麼可以預料的就是美國的企業他們接下來就會開始不斷的進貨來加強備貨等等。但是如果在這個時候你不先下單，你到時候其實物品是沒有辦法拿到的，這確實是一個很大的問題。那在此刻我們也看到川普出來喊話，他說如果最高法院在這一場是有關於國家安全上面的問題裁定是對美國不利的話，我們就完蛋了，因為這些金額是非常的龐大的，高達數千億，甚至是上看數兆美元。川普說關稅違法會完蛋，但是我們看到另外2位沒有那麼擔心的是財長，他說我們還有錢可以退啊。另外一位是白宮，他說我們是有備案的。到底如何看這一場關稅判決的最後結果？如果說敗訴，川普真的有可能會認輸嗎？賴老師怎麼看？
川普不認輸也不行啊，但是他口頭上絕對不會認輸，但行動上一定會認輸。這個就是典型的川普啊。難度不大，法院的判決其實沒有很多的爭議啊，因為如果就法論法來說，關稅當然是屬於人民的權利啊，也就是說稅一定是國會權，這個問題都不大。你特別的301那是特別法案，那是一案一審啊，一案一審。所以你要經過審查，而且也只能針對某一類項或是某一單品項，你不能夠普遍性的對等關稅，所以這個部分在法律上的角度來看的話，問題都不大。現在法官的思考點是在於，他確實像川普所說的，他會影響到國本，因為川普做了一件違法的事，侵犯了國會的權利，那他法院如果不處理，國會的權利被侵犯，這個情況要繼續下去嗎？所以這個是法院就涉及到國本的問題了。第二個就是，如果法院判決這個川普是違法的，那他的行為之前的那都無效了，都無效了以後，就會出現幾個更麻煩的問題了。第一個就是還沒有跟川普簽貿易協定的國家，他為什麼要跟你簽呢？對，那已經你不能再實施了嘛，所以對等關稅就要拿掉了，那他就不會再跟你簽了。還在談判中的，或者是有一些人正在飛往美國人的途中，像我就知道台灣有2個女性吧，好像正在飛往美國人的途中。那他如果跟美國人簽了，那他簽了以後，那些人就成為豬頭了。沒簽的人他賺到了，他說那我不用再跟你簽了。可是我如果簽的人我變成豬頭了。那我怎麼對我的民眾交代？對，像日本啦、韓國啦等，他怎麼對他的民眾來交代？這就是2種狀況了。一個，他給他的已經簽的盟友制造了困難，他們的政權的合法性跟他決策的錯誤性，馬上會受到在野黨猛烈的攻擊跟人民的質疑，還有企業廠商的憤怒。這是已經跟美國簽貿易協定的這些人，他們就慘了；沒有簽的這些人，他就變成大功臣。他贏了，可是問題是，對於川普來說，那他已經違法收的這個錢，他不會管你的國家，因為關稅是在國內付的嘛，所以跟你出口商沒關係嘛，是跟進口商有關係。那就是跟剛剛委員一開始就已經強調得很清楚了，也就是說，這個錢到底要怎麼退的問題，會計審計要怎麼做賬的問題，還有就是原本我在倉庫裡面的這些存貨，我知道你要徵關稅了，我大量堆貨，然後等到你徵關稅以後，我大量出貨，所以它的關稅的一定的計算的基準是從進貨開始算嘛，那我後面還沒賣掉的囤積的，那也算是進貨還是不算進貨？對，那這個問題當然就很大，所以我個人是認為說，對於這個川普來說，這個確實是一件很難的事。那您談到是有沒有備案？那301就是一個備案嘛，可是問題是301它是一個打點的。它並不是一個打面的，對等關稅是打面的。一旦打點的，每個東西要經過調查，美國會疲於奔命，那這個效果就沒有過去想象中那麼的有威力了。沒有一個國家就會在乎你的關稅的問題。川普本身唯一的武器就是關稅，關稅這個武器被拿走以後，川普就剩下什麼都沒有了。那川普還能夠影響哪一個國家的任何決策行為，我覺得都沒有任何空間，所以川普他才會覺得說這個茲事體大。當然，美國的法官也不會完全依法論法了，他很多的時候還是會考慮政治的現實。好，謝謝賴老師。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地緣政治、美中之爭、戰略價值、強權崛起、小國生存，現在與未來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脈動，全球觀點。